24，再加上它这个多少？我这是15哈。嗯，对。加上它这个要不要给你加番茄酱？不用，我就这样。今天的更好吃，今天。为什么这样都不好吃？我说今天的更好吃。今天更好吃我把你只要加点萝卜。那早知道刚刚不叫全部汉堡了，刚刚叫那个了。我说今天的汉堡会更好吃。为什么呢？反正今天的汉堡会更好吃。多少啊，豆豆2串萝卜。 2串萝卜加个这个。 18块钱。你是不是想让我这里多留久一点？没有。没有，真的没有。制作全过程。你为什么知道今天带出来那个女孩子？那你都说吐了嘛？那个女孩子喝多了，那肯定是那个女的，刚好在这里嘛，刚好在这里。这里一天只会喝醉一个女孩子。是的，然后要10点多嘛，刚好那个时候我们在摆摊嘛。没有，她是昨天喝多了，她今天